容，和领导跟就想提醒他360度哦，他是我们基隆港的地标哦，或者精神地标。你来过来干什么？好，先讲，你在等一下，我也看到你们有火车发电厂。来，那另外孔乙比你家来。好、哦，那个港口就可爱，一孔乙我哩最狂，好不？看我无？哦，看我做咩介款？哦，我哩问孔乙比家，那个咩人家？哎，野柳家啦，野柳家。哎，非常像木乃伊，木乃伊，木乃伊怎么看？魔王怪海。鳄鱼怎么看？鳄鱼的模仿耶！哦，像鳄鱼，像鳄鱼，野柳侠啦。